息，接气，气息，精神 mood, spirit, air 気を使って费心体の毒気が身体的毒气劫常常与天气或心情有关是日语中表示气息或精神的词汇它还可以用于表示天气的状态或心情的变化记忆方法可以想象汽水来帮助记忆因为发音相似发音其有实则发音接 K 跟我一起练习吧ヒュー今日はどうですか啊気が晴れていますヒュー今天怎么样啊心情很好你学会了吗